吴小姐是一名老师，长达半年时间饱受咳嗽困扰，起初以为只是普通感冒，陆续就诊2家耳鼻喉科，并搭配中医调理服用中药，但症状始终未见改善。直到一次家族旅游，因品尝美食后咳嗽加剧，甚至整夜咳到无法入睡，才让她下定决心寻求更进一步的治疗。由于住家附近的仁心耳鼻喉科诊所周日有开诊，她透过线上预约前来就诊。经陈院长详细诊断后，确定咳嗽的根本原因是胃食道逆流。然而，吴小姐起初对此诊断存疑，因为她并未明显感觉到胃食道逆流的症状，仅偶尔有胃酸感。但在医师的建议下，她开始接受治疗，并且调整饮食习惯。经过约2个月的治疗，咳嗽和胃酸问题大幅改善。如今，她不仅摆脱了长期咳嗽的困扰，也能放心享受美食，更不用担心上课时突如其来的咳嗽影响教学。专业用心，勇敢创新，